来到西沙邦莽峰，再次来到这里，还是感觉到非常亲切，也感觉到这里营地变化很大。这捡垃圾，垃圾，太好了，谢谢。哎，这也有。这种铁皮的污染的比较厉害，不容易降解，好多。这是铁罐儿。哎呦，这种。这种最能不能不是太好了，这样的像全部用一样吗？全部的可以。太好了，这样你们这个太好了，谢谢。这是登鞋为了清洁西峰，要求我们牦牛工在下车的时候携带一些垃圾，然后给予奖励，非常好的一个行为，非常棒的这种环保的这种理念，非常好，值得赞赏，值得赞赏。这垃圾有非常好，好多。垃圾。